住的地方被列为高风险区的防范区，因为社区还没有确诊者，所以基本上我是可以走出社区的。不过呢，到门外来看，其实街道上的商店基本上全部都是关门的，而且你走太远还有可能涉及病毒传播，所以现在出门基本上都是为了做核酸。北京疫情波动，累计确诊数最多的朝阳区，三号到五号得全员再执行第三次三轮核酸检测。没有阳性病例的地方，民众能自由进出社区，除了追踪足迹的 APP 跳出弹窗。只要 APP 跳出这个讯息，代表足迹被侦测到去过疫情高风险区，能出门扫码的 QR Code 就会立刻被锁住，必须配合做核酸检测获得阴性才能自由行动。你打开健康宝，它就会出弹窗，因为它有可能你会跟它有时空的交集啊。我们也都弹窗，但没有弹窗，等社区给解。那它出现的讯息是什么？就不让你到处走了呗，哦，别到处去啊，降低这传染呗。所以有弹窗，基本上你也不能扫健康码了。对。天气发热，对，气发热。我是那个长期120这块，听我说我们是给你跳车了。截至5月2号统计，北京累计400人确诊，朝阳区就占了156例，当地救护中心压力倍增，每天平均得转运600到800人。在传染期有多人聚餐行为，引发聚集性疫情，活动范围较广，导致疫情多点散发。疫情还在升温阶段，故宫从3号开始关闭所有室内展厅，开放时间没有公布，全北京室内图书馆、美术馆、室内景区也都得暂停开放。 TVBS 新闻主观红李敏珍北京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